他们只知道暴力，甚至以为全民大反抗运动会死去多少的兵员，会被关掉多少的青年子，胜利一定是我们的，我们一定能够胜利。做狗做牛不能这样了，所有的清醒的所有的中国人都是我们的力量，从今天开始大家一定要行动起来，要传播，
要把真相传播出去。大家一定要清醒，大家要相信我，我们一定能够胜利。